官、各位先进，大家好。好，真的非常荣幸有这样的机会发表一下关天气哪一点情况。没有 data 就不会有关天气 ，data 对关天气来说就很重要。如果没有这些天气资讯的 data， 关天气的 app 就像是一个空气。当我开始在做关天气的一开始，我最头痛的问题就是 data。那我们要知道，大部分的气象的资讯的 data 都是从政府的部门来。那对于像我这样的一个仔男，专门在写程式的，要跟这个政府部门要打交道，是从做梦都没有想过。所以刚开始在接触的时候呢，就这个布呢，就像一块布一样，很害怕把它打开来，因为不知道背后藏的是谁，不知道结果是什么。所以当听到知道说，哎，我们政府要我们培养这件事情的时候，这块布就比较难做到。Open data 就不需要主动去到处去找去问，它就会用更多的方式知道我们容易的那再容许我用3个同音字发表一下对 Open data 的习惯，因为每一件事情的开始都是用感恩来开始。我非常感恩这些提供天气资讯的资料的单位，我希望这些单位也能很感恩，帮他们把这些资料推给使用者。那我觉得 data 事实上有时候在政府的手上，我觉得中文是比较避暑，有时候不想就是不容易把它拿来做成一件开放透明的事情。所以 Open Data 我们现在要进行的时候，应该要把勇敢、勇气，把这些 data 更多的开放出来。有些资料，当时还没开放的时候，我们会觉得说会担心，会怕说这个资料开放会造成什么影响。就拿房屋实价查询来说，在开放前我们会觉得说会影响房市，但是实际上真的把它开放的时候，可以看到数据。这个房市的大概是比较注意。那我希望这 Open Data 的脚步能够更快一点。我有去那个高人非常高的调看那里面的资料事实上我觉得太慢，应该要有更多的资料。就拿天气的资讯来说，事实上你的东西实在真的是不够。因为关天气现在目前为止。累积到2个平台有超过100万的使用者，我希望能够有更多的好的品质的资料，能够快一点提供给使用者。气象是一个，尤其是在台湾，是一个非常多变的一个状况。那我也是做了这个天气的 app， 因为我不是学天气的，才越来越关心。原来台湾的天气的变化有这么多的多元，像台风、像地震，还有一些台湾最容易发生的水灾，这些事情原本我还没做 app 的时候，这些事情原本跟我们的关系不是那么密切。可是我知道，当这个资料、这些天气的资讯，资料在变化的时候。不是这么常都是注意到，有时候当天气好的时候，我们知道天气好，使用者他就不会来看。可是当天气像这些状况发生的时候呢，你们猜会发生什么事情？会发生这一件事情。台湾人对于天气的敏感度非常高，当天气有一些比较剧烈的变化的时候呢，他们就很希望赶快从一些各样的资讯来看到。一些天气的状况，那现在手机大家都有，所以
很容易就能够取到这些资料，所以无形中对于做天气的人呢，也会产生一种压力。那我的资料呢，主要是从这边是列出这几个部分，像气象局、航空局等等，大部分资料就是从政府的部门拿下来。那原则上我非常注重这些拿的合法性，所以都有去跟他们知会，这些部门基本上也都没有为难我，很容易，他们也很热切的回应，都没有问题。那另外呢，观天气的资料还有从民间彭博士的天气风险公司我们合作，我们做了一些影音的服务，还有跟几位气象主播合作，他们的粉丝团同步到观天气上面。所以整个观天气的资料呢，不仅包含政府的资料，也包含民间气象价值的资料。那观天气它在整个资料的服务的流程，事实上主要是以云端的技术为主。所有的资料经过观天气到这个部门、政府的部门去爬回来，或者说民间的部门去把它抓下来，它会存放在云端上面，然后再经过一些运算整理之后，才会再把它放到两个手机的平台上。那我们知道，当这些资料若它不是用 Open Data 的形式，像刚才所提到的，是那个 XML 或是CSV 的格式的时候，要爬这些资料，它有它的难度。像这个是气象局10分钟辅料的那一个表，这样子的表格，如果说我们要把它放在手机上面，它不能看，所以呢，就必须要把它的 HTML 爬下来。那这个若是在以后 Open Data 这样子的资料，能够把它 Open 出来，变成一个公开的地方，变成一个固定的格式，那对以后的开发者会有非常非常方便的助力。所以经过这些资料的整理，事实上，若是要把它做成 App， 并不是直接就拿来，包括那个 XML、CSV 也是一样。这些开发者，我们做 App 的开发者，必须要把它整理出在手机上面呢，必须要整理出我们在手机上面这小小的荧幕上面可以接收的讯息。所以你看，当这些资料我们把它运算整理之后，它可以变成使用者比较容易接受的版面，它就能够很方便来使用。那我这边来跟大家讨论一个问题，这个问题非常奇怪，但这是我想要分享一个开发观天气的观点。我拿这个我之前做这个气象分公司的例子，那在做这个时候，当然会有城市设计师跑出来，他有他的想法，想要把这个东西做得好。城市设计师可能想说，这个东西可能做有它的难度，做出来一定大家接受度会很高。那另外专家呢，就会有他专家的想法，认为要怎么做能够把这个天气的资讯变成通知，让大家很及时的来接受。他还想了一个 slogan， 气象资讯不漏接。当然这两个都是我自己，只是我犯了大错误。为什么呢？因为使用者怎么想，他通通不想。以我们现在气象的资讯在推播的时候，事实上有些东西它只要提醒一下就好，不需要讲的这么多，这么专业。所以呢，很多使用者就反映，这个跟我想的就不一样。他觉得他太烦，他根本就什么都不想要知道。另外一种人呢，他觉得通知太多，就像刚刚讲，只要一两点就可以。那这些4种人就是更少，可能在天气风险公司的人
才不是这种。大部分我们说不是这种。那这个就让我学到一件事情在原部电影《出神入化》里面有一句话，我是开始是，我也希望用这句话跟我们Open Data 发展共鸣。因为当我把一件事情看得太细的时候，就专注于自己的观点，来想要为大家做一点事，这个时候你会失去大家就是使用者他们的需求。所以我的目标事实上希望观天气是由使用者来设计。所以在这个气象通公司这边，我后来去做了一点修改，完全照着使用者的反应，他们的那种通通不想知或者觉得资讯太多做了一点修改，的确是效果就有一点改变，所以这还是需要再努力。我的时间不多那之前同公司有访问过关于关键期的一些开发如果大家还是有兴趣的话，可以到 YouTube 上搜寻。关键期也有一个粉丝团，大家可以到粉丝团帮我按个赞。各位长官以及各位先进，大家好。那我是那个台铁高铁市的表的那个开发人。叫我们，那我前阵子就是成立了一家公司，就是共享行动科技这样子。对。我今天就是想要来跟大家讨论一下，就是说我在开发这个 app 的时候遇到一些资料处理上面的一些问题。那我其实的话就是以那个台铁为例，那因为毕竟我的那个 app 的话就是有包含了台铁、高铁跟捷运，那里面就是有台铁，它是属于那种政府部门，所以说就是拿台铁的例子来说这样。那我做完 app 的话呢，其实当初就是是我自己有这个需求，就是因为当初我是在那个新竹上班，那时候就是6日的时候都会那个搭火车去台北。那时候呢，其实那时候的 Android Market 就是那时候已经有那个同性质的 app 了。那我是第2款推出来的。那因为我那时候就是工作内容呢，就是在开发 Android 的 app。那我那时候就会想说，他写的市场上的那个 app 我觉得不够好。那我觉得我目前在学这个，那我想我应该有能力做得比他还要更好。那所以说就是开始来着手来如何去开发台铁查询的那个 app 这样子。那一开始的时候，在3年半前，那时候这款 app 是2010年3月推出来的。那时候其实我在开发前的时候，其实那时候台铁它还没有 Open Data。那所以说我就必须要花费蛮多时间去研究，就是说去从网页去把它给那个抓资料出来。那我就必须要去研究，就是说台铁它每个车站它都会有一个代号，那我就必须要知道它这个代号是什么，以及就是说它的这个台铁的 server 呢，它必须要去接受怎样的参数，以及当它接收到参数回来之后呢，那我今天所接收到的从这个回来的资料，那我应该要去如何去解析它这样子。那所以说那时候前后大概花了大概1个月的时间，那就把第1版的那个台铁查询的 app 上架了这样子。那时候上架的时候，我就发现有2个蛮重要的问题，就是说第一个维护其实不是那么的简单。最高的原因是因为有的时候台铁它的server它可能就是网页的内容格式改了，所以说导致 app 所查询到的一些资料是不正确的，或者是说格式有误这样子。那第2个问题呢，就是说那时候因为台铁它没有 Open Data， 所以说那时候也没有离线资料库的功能，这对于每个使用者，对于那些就是没有办上网的使用者，其实是一个蛮大的问题。好，那现在呢，就是台铁它现在已经有 Open Data 了。那它的 Open Data 就是说它就是有那个开放45天内的测试资料。那所以说我目前的台铁离线资料库就是以这个为基础下去做的这样。
那可是就是说呢，就是除了连线插叙外，其他的台铁的功能其实都还是去从那个台铁的server去抓回来的这样子。对，那其实在开发的中间，就是我必须还要持续去改善以及演进这样子。那其实基本上只要是我时间上可以的话，那只要有等待我来信，基本上我都是会马上去回应的。对，因为就是我的身份就是多种身份，第一个是开发者，那就是另外一个身份就是24小时的客服。这样子，对。那除了回使用者的信之外呢，就是因为有些使用者他直接在 Google Play 上直接去反映，就是说他遇到了什么样的问题，那我也要上去回应他。这样，对。那如果是有些使用者他来信，他如果有好的建议的话，我就会去评估，那如果觉得不错的话，我就把它给放进来，这样子。那其实我的诉求呢，其实就是很简单，就是希望就是说，台铁它的希望台铁官方呢，他们能够开放 API 出来，就是说不仅仅提供是静态的 XML 的那个资料，它希望能够提供就是说那个API 的窗口，可以让我们这些 APP 开发商呢，就是可以去做这样的动作，就比方说公开的测试查询、物品资讯、测试的到站时间以及查询现资料及铁道的事故。就是比如说前几个礼拜那时候，台湾就是那时候那个全省都还蛮就是下雨嘛，那时候就是那个台铁就是那时候就是发生许多的铁道事故，导致许多的那个车次呢就是被延误或者是说直接停开了这样子。对，那我那时候就是非常的胆战心惊，就是守在我的电脑前面，那就是说我会随时去注意，就是说目前台铁及高铁他们的那个动态是怎么样？那如果就是台铁它一有更新的话，我就是把这些消息发布出去，让使用者知道，就是说某时候是可能会延误，或者是说哪些的车是不开这样。对，所以说就是希望能够有 API 的话，这对于我们的 App 的开发商会是十分便捷的。对，起码就是说我们不用再去从那个去解析网页去获得资料这样子。我这里来谈谈一下，就是我对于OpenData 的一些愿景，就是说就是起点就是希望公部门他们能够开放更多的那个资料，因为毕竟现在以台铁为例的话，就是说它目前开发资料是仍然不够，那就是说最重要的就是要有那个 API。对，那如果公部门他们的那个 open source 的 data 或者是说方式越多的话，那就是说他们可以借着就是 App 的那个潮流这样子。那就是我这里举个例子，就是当我们 App 越来越多的时候，那很多就是这些提供资料内容的一些 App 呢，我们可以结合行动科技的力量，那个改善，让使用者的生活就更为那个智慧。比方说，我这里就是以行事历的功能来做说明，像是目前在台湾国内，不管是 Android 或者是说 iOS 上的平台，只要是关于铁道查询的，我有一个独创的功能，那就是说，当使用者不管他查询台铁或高铁的时候，他可以将特定的车次，把那个资料加到他的行事历里面去，方便使用者知道，就是说，他在什么时候应该要去搭什么车，在什么时候，那以及什么时候他就会提醒他，这样。那在这里跟大家分享一些数据，就是说，我这款 App 是2010年几乎是将近3年半前推出来的，我花了大概2年半的时间，我的 App 才突破100万下载。可是呢，在前阵子我
就是说我几乎花不到1年的时间，我就又增加100万的下载次数。所以说，我觉得 App 它是一种趋势，就是说它目前的话就是一直在非常高度成长。我想，前阵子我看了一份资料，就是说他们估计就是在2015年的时候，台湾的智慧型装置将会是人口的1半这样子。对，那所以说如果首先就是公部门能有那个 open 更多 data 出来的话，那会让我们这些 app 的开发商想要去开发 app， 那让我们的 app 越来越多，就能够活络我们的那个 app 的产业。那就是说有竞争才会有进步。虽然说我的这款 app 目前的话是国内铁道查询的领导品牌。对，可是就是说，我仍然会去时常去注意，就是说其他他们的竞争者，就是说他们有什么其他的功能是我没有的，或者是说他们的哪些的操作流程比我还要去便捷的，我会去看。那如果觉得不错的话，我就会把他们的那些功能或者是说操作流程，再把它给纳入我的 app 里面，让我的 app 越来越好，这样子。好，那最后就是我的联络方式，因为这个多影片的会后，你们就是都能够在下载下来，所以说这是我的email。那如果就是各位有使用我的 app 的话，那也可以使用里面的使用者来与我联系这样子。那这2个就是我的作品的QR code。好，那我的新的分享就到此结束，谢谢各位。大家好，各位长官、各位前辈跟各位朋友，大家好。那我叫做陈坤柱，那朋友都叫我 Kenny。那我今天大概介绍一下，就是说我的 App 是什么，以及说我在做这支 App 跟拿到政府资料这个过程有遇到哪些问题跟一些经验。那我这一支是叫做它的 App 名称叫做高速公路即时影像，现在只有在 Android 上面上架。那这是我的基本资料介绍，现在是2011年底有拿到一个 Google Play 的顶尖开发者，他现在是 App 跨界交友协会的理事长，以及说在 Facebook 里面有经营一个社团，现在大概有1000多个会员在里面。那里面大部分都是一些台湾 App 的一些开发者都在里面。那如果你要找我的话，你去 Google 找 KNY 就可以找到我了。OK， 那这个是我 App 的画面，它其实是可以有几个功能，就看景广的路况，那高速公路局那边的即时影像，以及说目前的路况是怎样。那我还引用把广播电台引进来。那广播电台引进来主要是要听景广的资讯。那当然，台湾很多有串流的广播电台我都有放在里面。那这个就是它的画面，就是说它可以看到现在的即时影像。那我们台湾高速公路跟快速道路将近2000支的摄影机。那很多，我之前只是先放说有车速跟路况而已，可是我发现使用者很喜欢眼睛看到影像，影像放上去之后，就是下载速度增加的蛮快的。OK， 那这个timeline的话，我放一下，就是说我 App 上架，也就是说政府开放资料的一些timeline的过程。我在2010年8月的时候地板上架，那时候 Open Data 在谈的台湾只有几个朋友在谈，在民间其实算少数的。那在2011年的时候，在 Open Data 在民间开始有很多民间的朋友开始在谈这个东西。那2012年1月份的时候，我们官方开了一个我国公开价值资料推动策略会议。那接着看一下黄色是说我在9月9号，2012年9月9号的时候破100万下载，那现在这支 App 快将近200万下载了。那最多的使用者是在2012年1月24号，那个是春节。当天有不重复的使用者有15万人，那是一个破峰。那在2012年底的时候拿到 Google Play 的顶尖开发者名额。那在2012年的时候 ，Google 对外是全世界发了5个徽章出去。那到最下面是2013年4月10号中央 data.gov.tw 的时候，那时候上线。那提一下就是说，刚刚像点恩跟师姐他都有提到说，我们现在去拿资料都怎么拿的？其实我们都去网站拿，网站怎么拿？把衣服扒开来，看这个东西里面这个码。那我们这个过程，我们去拿，
其实是很辛苦的，而且这个有一层技术门槛在，你要会把这个资料爬出来，会去把这一层翻开，看里面的东西，而且看得懂，把它整理出来，你才拿得到资料。可是如果是开放资料的话，你不用这么辛苦。那怎么做？把这些资料全部拿进来之后，然后把它整理一下，变成干净的 data。那有干净的 data， 就像刚刚师姐一样，有干净的 data 之后，我才有办法把这些再变成一个一个的 app 放上去。那我这边要提到就是说，我们连续3个人，其实我们3个都是在做 app 的。可是我要提到 open data 不等于 app 也不等于 open data， 我们只是其中的一个应用层，小小的一个应用而已。OK， 那假设说我在看到这个画面的话，我这边上面左上角我在拿资料。然后把它变成 data 放到 app， 这个过程你必须经过2、3个门槛，你以后会爬资料，会做 app， 有2层的技术门槛。可是当你在做第1层的时候，我遇到一个问题，我去拿这些资料的过程，下面都有自己的字，一定有嘛？网站下面一定有。我们遇到就是这个问题，所以刚刚师姐有提到说。他去写信，然后去拿，然后有些部位其实都很善意的回应说 OK 可以去拿。那我在要资料的时候，我跟官方互动的时候，我写信去要 OK， 那他也回我说好，你来申请，那申请过不过再说 OK， 那也有就是说你用了我资料，你怎么没跟我说？要主动来找到我 OK， 好，那我就乖乖去申请，写申请书嘛，写公文嘛，好，一个资料要1张，再来一个资料再要1张，再来一个资料要1张。我手上有1叠，可是如果你有开放资料的话，你这些过程都是省略掉的。那我要提到说，我们在做 app 这一块 ，app 这个市场你要注意，是一个很商业又很使用者，但是一点都跟政府没关系的东西。你政府来做 app 是很糟糕的一件事情。为什么？整个生态是掌握在美国公司里面。你用的 Android， 你用的 iPhone， 其实是美国商业公司。你官方的 app 去上架，假设他把你下架，你怎么办？你找谁申诉呢？那你是丢国家预算进去哦，这个可能要想一下。那政府资料在这边，假设官方来做 app 的话，跟民间也去开发 app 的话，到最后2边其实会在做竞争。可在做竞争的时候，官方可以拿纳税人的钱去做行销预算、做广告，可是民间可以吗？我们没有钱啊。到最后是其实在做竞争的。那在做竞争，其实都是国家的国力在消耗，互相在消耗。那比较好的其实是政府手上有很多资料，他只要把它开放出来，民间可以做很多应用，比如说做 app 也好，做网页也好，甚至做印刷品，因为有些人没有科技能力嘛，我看日历啊、月历那些东西，还是看一本宣导手册，可以做这些东西，又可以做很多衍生物，之后把这些情况再回馈回来，不管是正机、下载数，还是说我资料需要什么，再把它回馈给政府。政府其实擅长是下面这一块的资料在收集、在做维护，几十年来政府擅长的是这些事情，他只要把这个事情做得更好，那经过开放这个手段就好了。那资料开放其实现在很多单位在做竞争，为什么？官方还有商业公司跟个人都有在收集一些资料，那这边是使用者，使用者依赖谁的资料，那个单位才有存在的价值。假设说你官方做了很多东西，然后把资料开放出来，可是民间的使用者人民都不使用你的东西，这个部会还需要在下一年度还需要给他预算吗？因为人民都不使用你的东西，都使用其他商业公司的资料了，这个时候可能要想一下。那可以反过来讲说，每个部会在思考这个问题的时候，是不是提早开放，让人民尽量来依赖你的资料？你是不是会有更存活下去的一些机会呢？那我的介绍就到此为止。那如果你要找我的话，到 Google 找 KNY 就可以找到我了。谢谢各位。